报编辑吴继兴哈，现在是6月14号礼拜天哦，下午2:02哈，我们在台湾台北县新店市新店西报编辑室为你做编辑哈。那我们是说今天新华社提到就是中国现代化还有现代社会的问题啦。当说我们在台湾哈，现代主义哈，那至于文学在1950年代哈就相当盛行了嘛。像女性主义很有名的就是像上海哈有些小说家哈所写的那种非常哈个人主义中产阶级式的生活，张爱玲嘛哈，那张爱玲一直被胡适所推崇嘛哈。詹宁的很多文学作品啊，在台湾都是一向被人家非常敬佩嘛哈，写得这么好。虽然他我们不论他政治立场而言哈，他就是现代的小说嘛，或者我们看丁宁的小说嘛哈，写丁宁的小说，或者我们看鲁迅的小说嘛哈，都是非常简短哈，而给人震撼力非常强大嘛。因为现代化的东西哈，你一出现的时候你才知道它变化很大嘛。在我们台湾的话，现代主义的小说带给我们的是对色情的哈，对情色的一种完全不一样的想法哈，写得那么生动有趣，写得那么私密嘛哈。当很多人批评现代主义的个人主义的小说就充满三色心嘛哈。啊，我们现在不管看大众媒体品味也是一样嘛哈，然后带给消费者快感哈，越大快感或者某一个特殊的消费族群啊哈，能够产生满足他们的欲望的商品哈，就变成是最好的 啊不管是你是周杰伦的歌啊或者怎样。在我们台湾，像我们在60年代、70年代，像林青霞当红的时候一样嘛哈，那时候武侠小说哈就没有办法那么。三色心啊哈，武侠小说也是这样。但有批评现代主义的人认为，他们就是有的人是反对资本主义啊，就搞一个后现代嘛哈，弄一个孔子啊，弄一个孟子的古代啊，或是怎么样哈，用来反衬就是现代主义的三色心嘛。那就是很奇怪，就是说在宗教革命上面，我们在台湾也遇到现代化的问题嘛哈，比如说。我们用现代化的佛教组织啊，现代化的基督教组织啊，现代化天主教组织啊，哈，这些东西都是无法想象的嘛。这种封建化势力，他们也有办法成为一种生产跟消费的单位嘛，哈，而且销量是非常巨大的。中国共产党在现代化上面哈，从开始创立的时候哈，他们的知识分子就具有非常现代化个人的色彩嘛，哈。不管是李大钊或者是毛泽东，这些从以前封建社会中开始脱离出来的哈，独立型知识分子，不管他是小学老师，他可以搞印刷体的，可以编报纸、编杂志的，可以当大学教授的，这在现代社会中都是非常独立的个体嘛哈。我们的现代化当时有遇到很大的批评，就是现代化还有暴力的问题嘛，因为它摧毁掉哈人类。有些古代的文明或者是他们一些的文化价值的问题嘛，所以现在人就像雅克德希达他们在思想上面就是倾向于后现代哈，后现代的意思就喜欢解构这些非常强而有力的组织啊跟思想，不管是消费主义啊或者是政治权力过度集中的问题，所以就串出来一种后现代的思想嘛哈，他们反对都是 centralism。那现代化还是这个社会基本基调嘛，要有生产力，有消费力哈，国家富裕，人民富裕哈，这还是基本上面的一个设定嘛，只是现在的是富裕的地方跑到中国一些地区来了嘛哈，或跑到一些亚洲一些地区，像印度一些地区来了嘛哈。那后现代化遇到现代主义遇到问题就是他们不够环保嘛哈，不够。他们一直反复的生产消费哈，品格一致化嘛哈，走向消费主义，没有考虑掉环保的东西，所以在后现代文学上面的话哈，我们现在看到的很多的电影变得有点后现代主义哈，
啊，或者很多的小说啊，哈，充满后现代主义的意象哈，比较强调人跟自然的和谐啦，对古代啊不是那么排斥哈，这跟现在的个人是有主义是不太一样的哈。在政治思想上面，突然中国共产党哈，这样要回顾到它的历史哈，在那么遥远哈，1921年哈7月23的历史哈，我们对这个历史哈曾经透过一些啊历史影片哈啊获得一些了解，但是不是了解这么强大的个人哈，这么强大的个人是如何在中国诞生的哈。我是新电细胞编辑吴继兴。